然后另外一个是移位，是什么意思呢？骨头以外呢，还有什么软组织？好，我们的骨头跟骨头之间有什么？有这些韧带啦、肌腱啦、很多髓鞘啦。那这些东西哦，这些东西的话呢，它的位置呢，如果你这个有受到不同的力量的话呢，这个 soft tissue 呢，它也会慢慢的移动。所以简单来讲，这两个的机制呢，决定我们的什么脸型会怎么长，尤其是什么？尤其是我们的 mandible， 尤其我们的下颚。好，你可以说，你说头的整个头盖骨本身呢的影响没那么大，我们的头盖骨一块一块，这已经叫做不动关节嘛。可是我们的下颚，哦，你要咀嚼这些，所以呢，它的使用就很明显会受到很多力量的，包括什么咀嚼的力量、咬东西的力量，还有呢呼吸。也就是说，哦，这两个力量呢决定我们的脸型。哦，什么意思？哦，这个所谓很重要的这个刚刚讲的这个，哦，你的在咀嚼的时候呢，那咀嚼什么都受到东西啊，就食物的类型。哦，你可以想象500年前的食物跟现在是不一样的。好，500年前的食物呢，几乎都是可能有时候还是生的，和你要用你的什么，你的这个整个呢要用力的去咀嚼，然后去咬，所以这个时候你的肌肉会受到很大的什么？你的肌肉在使用在咬这些东西的时候呢，这个就会影响到整个骨头的排列。那更重要的是什么？鼻子。好，也就是说，我不知道各位同学有没有去比对过哈？你能不能哈，就是说除了讲话跟吃东西以外呢，你做的任何活动都是只用鼻子呼吸。哦，包括你在爬楼梯。哦，很多人爬楼梯呢，爬到2层楼、3层楼、5层楼的时候呢，你需要的瞬间的换气量越来越大的时候呢，如果你没有办法都只用鼻子呼吸，那代表什么？代表你鼻子里的阻力是太大了。那我们可以这样想象哦，在远古时候的人类跟现代的人呢，他们呢用鼻子呼吸的程度是有很大的落差。那为什么会这样？我们后面会跟各位讲哦。也就是说，假设你都是只用鼻子呼吸的时候呢，你气流在这边进进出出的时候会产生什么结果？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会产生什么？它有一些，其实尤其是吸气，尤其是吐气的时候，其实吸气吐气会造成2个不一样的情况啦。我们身体是这样，我们每一次在吸气的时候呢，我们整个呼吸道产生的负压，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大脑会先下一个命令，让你什么咽喉的地方哈，尤其假设你是用鼻子呼吸，那你在这个鼻腔的后面，大概在咽喉的上面，还有包括软腭的那个地方呢，这些所谓的 dilated muscle， 它必须要先撑住，让它不要塌陷，然后呢气流进来，那气流出去的时候呢，实际上气流要出去领整个呼吸道是正压，如果从鼻腔出去的时候，这些正压对于这些鼻腔的黏膜就会产生一定的力量的什么，就会产生一定的压力。这个压力呢，就会决定你的这些鼻腔呢，是不是就好像气球被撑开一样？各位不要小看这个力量哦，你每天要做多少的呼吸？你每天这样不断的呼吸，如果你都是用鼻子呼吸，跟你没有用鼻子呼吸，你可以想象小朋友在发育的时候呢，那个鼻腔的结构会产生多大的变化？好，所以呢，现代的人的生活跟以前呢不一样，最大的就是食物的咀嚼，还有呢呼吸的模式，这2个呢就会造成最大的影响。你可以这样想象啦，如果你都是用嘴巴呼吸的人，你的鼻腔呢，这整个你的鼻子里面的受到的这个刺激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还有第2个呢，就是因为没有足够的刺激，所以呢你的鼻腔的这些让这个鼻腔黏膜的这些的神经就会变得比较敏感。反复的气流的刺激会让它呢敏感的程度会下降。那鼻腔很敏感的情况就是什么？所以你不需要是过敏了你可能温度湿度的变化就容易打喷嚏流鼻水。越打喷嚏流鼻水的时候呢，你的阻力就越大，你就呢更会用嘴巴去呼吸，所以很容易就会进入一个恶性循环。所以现在生活跟500年前的人类呢最大差别就是在这个地方。